深。我的天哪！好想哭啊！眼泪。然后我们要用同一根插左边，另外一边。插到顶部。哦。左边。哦。我没有在开玩笑，我真的插很深。天哪！同一只哦。鼻子都通了。快点的。完配。进去，进去，出去。我是。蚊子，蚊子。下面也是蛮可怜的。到底要进不去的地方。隔壁那个重新的刷墙，重新的过去。好了，最危险的阶段过去。哎，这个很难，有点难受哎。好，然后我现在就是要把它转15秒，他说转15秒，转15秒，还没，你看你害我跑出来了，哦有，好，我怀疑你是故意。明明就没有痛，有痛吗？你老实说，有痛吗？你先打喷嚏。够。3、2、1。好了，弄完了之后，我们把这个快筛试剂，把这个快筛试剂插到这个里面，然后转一下。好，我真的要进去喽！啊，因为已经很深了，有点痛哎。啊！好一点，可就很痛。Oh my god！ 画一篇，为什么要翻白眼？真的很想。OK， 然后呢？你这个已经擦完之后，就是取出一个像这样子有液体的东西，那你再平的。对。啊，你会更不是我怎么觉得？哎呦，你比赛呢？好啦，为了那个，我们一起好不好？一起啊！它要倒一点，对，要像它那样倒一点。烧的快到了，对，烧的。那我要顶了，我已经顶到我的骨头。对啊，还可以，其实还可以再上去。真的，所以你要平一点，就会比较深。是不是一直呛？我怎么动不了啊？天哪，我鼻毛。好，来滴了，4滴对不对？对，4滴，慢慢。这样可以吗？哦，这样就对，每一个做的都要打。
再深一点吗？你会觉得刺刺的就 OK 了。好想打喷嚏哦。对，要转，接着转，或者是你移动那个棉花棒。已经很累了。哎，我是真的想打喷嚏的那种。很痒。一个，来车，4车，4人，5人，6人累。错够里面吗？好。哦。很难塞。我已经流眼泪了。OMG， 旋转1次，2次，我能转10次。哦 ，OK， 然后另外。它会让你，然后打喷嚏，好，然后再换右边。另外一边也有。Keluar semua. Mas baik aja. Gimana dong? Nggak bisa. Susah banget. Astagfirullah. Oh my god. Aduh bahaya, ini parah banget sih sumpah. Ambil aja udah. Oh ini satu ya. Tumben gak Bangki? Baru diomongin Bangki. Acil. Tisu.